家里有生姜的，认真听这条能救命的视频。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都要认真听，这可是别人花钱都买不来的土方法。今天能刷到，真不知道是做了多少善事才有的缘分。不管要不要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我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出来。方法很简单，可以试试用生姜5片去和大枣5颗，加上1小把带须葱白一起煮水喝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如果已经出现咳嗽、咳痰、咳喘问题，可以试试姜胆。别看它小小一粒，可以应对10几种顽固咳嗽。不管是感冒后的咳嗽、咳痰，还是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引发的久咳不愈、咳喘，都可以用它，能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学会了也不要急着划走，留下一句谢谢，为自己积攒更多的福报。